爸妈典型双标诟病，自己可以，小孩不可以。宝弟呢，你爱喝两杯，为什么你不能喝？因为我呢，我会控制。我爸也是跟小金姐，对，我爸跟我说喝酒不好的，说总是在他喝醉的时候跟我讲。我爸原来都跟我说，在外面不要喝酒。我好几次工作回到家，他醉倒吐在家里楼下警卫大门前的花园。喝酒不好。今晚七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